7月23日 ,2023 世界游泳锦标赛男子400米混合泳预赛，中国选手汪顺犯规成绩无效，无缘晋级400米混合泳决赛。消息一出，引发国内网友的激烈讨论。比赛一开始，中国选手汪顺发挥较为稳定，50米结束时暂时排名第二位，100米结束排名下滑至第五位，300米结束排名跌至第六位。比赛结束，汪顺第七个到达终点，但被判成绩无效。也就是说，即便汪顺没有被判犯规成绩无效，也将止步预赛，无缘400米混合泳决赛。但即便如此，还是有网友对汪顺犯规的动作表示好奇。有知情人士透露，他打听到的消息是汪顺蝶泳手部动作出现问题，最终导致成绩被取消。事实上，同样的事情还发生在另外一位中国游泳运动员身上，至今未有定论。东京奥运会男子四乘以100米混合接力决赛，中国队第三棒孙家俊在没有抢跳15米前出水的情况下被判犯规。事后有知情人士指出，孙家俊转身双手动作不规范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400米混合泳本就不是汪顺擅长的项目，汪顺主攻200米混合泳，只要在该项目上稳定发挥就行。